大家好，我是九妹，我现在人在台中的力宝乐园。那我们今天是要来体验他们一个很酷的游乐设施，叫做垂直风洞。主要是我前一阵子看到我们的同行呱吉大大在那边飞，然后想说哇塞，可以飞在空中很爽。我今天还特别穿了这个惊奇队长的衣服，就要体验飞在空中的感觉。那其实我看相关的垂直风洞的影片都是瘦子飞起来，所以我不知道像我这种身材比较结实的人飞不飞得起来，就我跟蜜飞一起来体验看看，好不好？来，然后我要先上课，我们先来。我们现在都戴了耳塞，所以蜜飞不知道听不听得到我讲。哎、欸，胖子，胖子，还听不到？胖子，胖子，哎、欸，你这样蛮帅的，你像战斗飞行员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要准备去风洞，他就在赛车场旁边。看着教练轻松的示范起飞跟旋转后，接下来就轮到我上场了。其实蛮紧张的，有点担心太胖飞不起来会很拉惨。到底能不能够飞起来呢？没想到风洞全速运转，大概几秒钟后，教练拉了我一下，就顺利的飞起来了。哈哈哈哈！我果然不胖嘛，身轻如燕，你懂吗？啊！一开始飞起来的感受是蛮不真实的，但几秒钟之后呢，全身跟四肢在强烈的风力吹拂下，反作用力会让肌肉开始的这个酸痛哦。训练时呢，教练也说要尽量的放松，但第一次飞的时候我还是蛮紧张的，所以这个手臂后来是超级的酸哦。教练还建议我在飞行的时候尽量不要张开嘴巴，但后来发现全程如果嘴巴都闭着，其实表情也是蛮好笑的。除了一般飞行外呢，教练也会带着学员在空中旋转。其实真正的成功飞行应该是不用教练扶就能够自己控制平衡，甚至自己控制旋转哦。但第一次能够顺利起飞，我就已经很开心了。垂直风洞的体验单飞行时间大约只有两分钟，非常的短，但基本上这两分钟就让我的上半身酸麻，然后呢，最后趴在地上是表情呆滞。可是你看起来蛮轻松的哎，我口水狂流，口水狂流。蜜飞先讲一下感想，怎么样？我脸上都是口水、欸。可是我觉得你飞得不错哎，真的啊。就是你还感觉你还笑得出来哎，嘴巴一定要闭起来，不然我整个脸上全部都是我的口水。我嘴巴好像我嘴巴没有展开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 hold 住，我 hold 住。可是你看起来蛮帅的啦，真的啊。就是跟我看过的影片里面，我看起来比较像金奇超人。金奇，我每个月都来一次。哇、哦，真的好猛哦！我觉得蛮好玩的，一定要体验。刚刚差点飞到上面去，我觉得好可怕、哦嗯。然后就是因为教练都会带着我们那个、嗯，所以其实还好啦。我觉得不会到危险，不会到恐怖啦。嗯，危险是一定也是不危险的。但是我蛮开心，我有飞起来。我一直想说，我这90几公斤会不会飞不起来？不，刚刚在靠着教练拉我一把，我就有飞起来，还有转一下。还不错，还不错。然后单买1200，可是其实好像买跟卡丁车一起买几乎一样的钱，所以来这边的话可以跟卡丁车一起买，就是顺便有风洞又有卡丁车，还不错啦。其实我看别人的影片都觉得好像很恐怖或怎么样会紧张，但是比我想象中的平易近人。但是肩膀这边会酸啦，就是背肌比较弱的人会有点酸，因为它那个风会一直把你往这边吹，然后一直在推它。但我觉得是很特别的体验啦。但是教练说假日人比较多，所以大家可以平日有空的时候来一下，好不好？好啦，以上是这一次的风洞体验，大家如果有不同的心得的话，也欢迎留言跟我们分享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